气。我要告诉你，因着有一群祷告的人，你的人生也要改变了。如果让你改变的是那个漂亮的人，是舒服的冷气，是漂亮的灯光，那么你的人生已经 keep 光了。你要跟一群会祷告、会真正的人在一起，因着在一起，所以阴间的权势不能胜过你。阿门吗？阿门。旁边说，因为我们在一起，所以阴间的权势不能胜过我们。阿门。你自己，因为我们在一起，所以我们使人生更美丽。阿门。因为我们在一起，所以我们的人生更美丽。阿门吗？你非常清楚的明白，原来这就是圣灵的工作。原来耶稣基督从现在、从过去一直到现在到未来的祝福，都没有离开过这条路线。亚伯拉罕的子孙要得着仇敌的城门，利百加的子孙要得着仇敌的城门。我们今天教会也要得着仇敌的。阿门。阿门。你很有盼望，因为你跟这群人在一起；你很有盼望，因为你在教会里面。你的未来可以不一样，因为神已经应许你跟这样的人在一起，你就要看见突破。同意的说，所以我要告诉你，但是你怎么样得胜？请跟我看到约翰一书第3章第8节。我们刚刚读到最后一段圣经，你直接看投影片，他说到神的儿子显现出来，为了除灭魔鬼的作为。所以我再次提醒你，你活在这地上，你不只是过一个好像有基督没基督的生活，你乃是要过一个得胜有余的生活。跟我说得胜有余的生活。得胜有余的生活。所以我要告诉你，你知道得胜有余的生活里面有一个最重要的部分，就是你的依靠圣灵。所以我要再次提醒你，你知道吗？在我们的所有的服事里面，圣灵非常非常的重要。今天有一群人，这群人是耶稣的12个门徒，来12个门徒里面有2个站起来，好，然后呢，这2个门徒站在这个地方，他们呢，耶稣要离开之前，耶稣看着他们2个，耶稣告诉你们2个，记得，你们会想要为主做什么？但是我告诉你们，你们还没有毕业。哪边说他们还没有毕业？使徒行传1章第8节。说你们还没有毕业，所以你知道，当耶稣复活的时候，耶稣向那么多的门徒显现他的复活，可是他却告诉所有的门徒说，通通不准去服侍，通通给我待在耶路撒冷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们要等候所赐给你们的圣灵。如果没有圣灵，你们没有办法出去服侍；如果没有圣灵，你们没有办法征战得胜；如果没有圣灵，你们没有办法靠着你们自己在你们的人生当中得胜有余。因此，你们还没有毕业，你们要在耶路撒冷等候神所赐的圣灵。跟你旁边的讲，你何等需要圣灵！因此，神很清楚地告诉你，如果你的生命中的命定就是要领受耶稣基督的恩典，让神的儿子在你的身上显现出来，好叫你可以除灭魔鬼的作为，跟耶稣所做的一样，那么你要做的跟门徒们是一模一样的。因为门徒们如果没有圣灵的充满，门徒是没有办法来服侍上帝的。阿门吗？对自己说，我要得到圣灵的充满。阿门。我今天时间有限，但我很清楚的告诉你，第一件事情你要记得，当圣灵来的时候，我已经提醒过你依靠圣灵。我今天要再次提醒你依靠圣灵。当圣灵来的时候，你要得着的第一个恩惠是使你的所有的使你的超自然变成自然。跟你旁边的说，你生命中的超自然要变为自然。阿门。你生命中的超自然要变成什么？自然。我奉主的名祝福你，你要开始看见一个恩典，看见一个祝福。因为神要让一切的超自然变成自然。有没有听过人家在算命前一个故事？他说有3个人要上赴京赶考，结果呢，去赶考的时候呢，为了希望能够有一个好的一个运气，收音塞了，你去吹一个塞，吹一个舒服啊，然后来讲，然后省一个，看我塞去考试，我都考了哦。然后这个师傅看了他们一眼，就比了一个指头，结果最后这3科起来，有1个人得到了状元，他就回来带着礼物去找那个师傅，你太准了，你太厉害了，我考上了，我们3个里面就我考上。结果这个师傅就很清楚啊，笑笑很高兴，旁边的人知道了。就偷问他，若是阮两个可怜，你要安怎做？伊讲，若是阮两个可怜，我就甲伊讲，原来是一个问题。啊，啥人拢考着咧？我甲你讲，一摆啥人拢对。伊讲若是拢无考着咧，
再来一次。你知道，可是你知道，你认识圣灵不是这样啊，好吗？跟你旁边的讲，我要依靠这位全能的神。我要依靠这位全能的神。圣灵来要让你生命中的超自然变成自然，好吗？我们在第一堂聚会的时候，我请他们做见证，他们有人告诉我，在这个礼拜里面，有人病得医治，有人突然祷告，然后晚上睡觉就突然得医治，早上起来发觉怎么已经好了。你知道，所有的超自然都要变成自然。上个礼拜二，我为一个姐妹祷告，我祷告完之后，她在那个公部门上班，社会局上班。我说我为你祷告，可是你回答我3个问题：第一个，你最近有没有接触到死亡的人？第二个，你的同事里面有没有人在做殡葬业？第三个是你自己的家人里面有没有做殡葬业？他想一想，我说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。他说没有。我说可是我就是闻到一种尸臭味。我说我现在为你祷告，为你祝福。你知道我祷告完，隔天礼拜2祷告完，礼拜4我就收到一封 mail， 他就写一封信来，他说这是某某某感谢的来信。我一看内容，原来他说你祷告完之后，隔天我发觉到神充满我，而且给我力量，而且我们的同事里面个案里面死了1个人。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要帮忙他处理丧葬的事宜。可是你知道，原来神早就已经在你生命当中做了一些奇妙的事情，好叫你可以得着丰盛的恩典。同意的说，我可以分享你的见证吗？会录影播出哦。美法那一天跟我讲，我们为他祷告完，前2天为他祷告完，他说我们在看到他的意象里面，看到他手上拿着一副牌，可是又没有跟人家玩牌赌博，但是呢，他拿着这副牌就在看他的未来的命运。神很清楚的告诉他，告诉你什么？你的未来不在这件事情上面，对不对？对。他隔天说，我说你讲时，我也就穿了，因为什么代志？因为你讲的代志，就是我这个期货的盘活来对收入这个代志。如果我们没有办法知道下一个指数的话，我们就会用顾客来算，对不对？你知道，我相信这是圣灵的工作，没有任何一个人比任何一个人强。因为如果圣灵要说话，圣灵就可以说话，而你生命当中所有的不自然、所有超自然的事情，会变成非常自然的事情。因为神要在你的生命里面保护你，为的是要叫你得着他从天上所要赐给你的福分。阿们吗？跟你旁边人讲。圣灵来要使你人生中的超自然变成自然，是相信那个不一样的未来。你乃是知道圣灵要在你身上工作。第二件事情，圣灵来要让你帮助你分辨正确的时机。你跟你旁边人讲，圣灵来要帮助你分辨正确的时机。圣灵来要帮助你分辨正确的时机。圣灵来怎么样帮助你分辨正确的时机？我前2天听到那个科贝尔他在讲一个见证，他说我们今天如果所有人组团去玩，我们去以色列玩，我们去以色列当时充满圣灵的马可楼玩，他说我们现在去能不能遇到圣灵？有没有办法？没有，不知道，但是没办法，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回到2000年前，我们希望圣灵充满，可是我们已经慢了人家2000年，对吗？我要告诉你一个很重要的事情。神帮助你，要让你在对的时机做对的事情，这是圣灵要做一件非常奇妙的工作。所以你知道以弗所书还有哥罗西书第4章第5节，可以秀出来吗？哥罗西书第4章第5节说什么呢？他说你们要爱惜光阴，用智慧与外人交往。我们再读一次好吗？哥罗西书第4章第5节，如果你没有看到，就跟我一起来读。你们要爱惜光阴，用智慧与外人交往。为什么与外人交往要爱惜光阴？为什么与人交往要爱惜光阴？因为爱惜光阴的原文那个凯肉就是时机。所以原来圣经里面也教导你，你来讲这位，你讲上面的这个朋友，你讲上面的这位投资这生意，你讲上面的这位朋友来谈这，拜托一下，什么时阵做什么代志，上帝信心跟你讲，圣灵会告诉你什么时间做什么样的事情，你就能够在你的人生当中得到一个极大的胜利。阿们吗？正确的时机对你对我非常的重要。阿们。我想我可以讲我的见证吗？好。可以吗？上礼拜的祷告，我们为他祷告完之后，就跟他讲一件事情，发现到上帝在催促他去做一些准备，因为神要给他一份恩典和财务上的恩惠。我们在祷告的时候，发觉到圣灵要他赶快去预备，有多快的预备呢？好，再继续说实话，那个预备是进来了。好，原来谢谢你的配合，请坐。你知道圣灵知道什么时间做什么样的事情，因此他鼓励你要赶快